美国疾病控制与预防中心正对是否正确使用家庭清洁用品做了一项调查，完成问卷的500名民众年龄介于18岁至86岁。而调查结果令人惊讶，因为全国有超过1/3的民众在防疫期间对家庭清洁用品有许多错误的认知，包括使用漂白水清洗水果和蔬菜，或是将清洁剂和消毒水直接涂抹在皮肤上，甚至还有人不小心吸入过多或误食这些化学用品。而自从新冠疫情爆发后，各地的毒物防治局就不断接到许多案件通报，且都和家用清洁剂或消毒水的错误使用有关。在这项网上调查中发现，有50%的民众相信自己充分了解如何正确清洁及维护消毒用品在家中的使用安全。CDC 的报告显示，民众对于消毒和清洁用品在认知上存在缺陷，主要发生在使用前的注意事项、消毒方法以及如何安全地保存手部清洁液方面。CDC 特别强调，使用清洁用品消毒蔬果可能危害到人体健康，包括破坏人体肌肉组织及造成腐蚀性伤害，建议民众小心使用。CDC 对于民众如何正确使用清洁用品也提出了建议，他们建议地方政府和公众单位加强使用清洁用品的安全知识。CDC 也建议民众在清洁时要戴上手套或其他防护装备，并且不要混用清洁剂。东森新闻团队在洛杉矶的综合报道。